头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气来嘞》，我是综艺群阿群妹。哦，大家好，提醒大家吼，今半夜天使又有一丝丝的变冷，压一波的吼，正经天使变化动态，故说大家要好好补充身体哦，莫像阿群妹挨吼，一下就寒到的，故说爱提醒大家，天使寒吼，爱多做加条衫，也几多热嘞啊，都会有一丝丝的好寒哦。韩国今半夜阿群妹爱同大家来收机嘛，个么？大家来想一下，行到一台三鲜蛋糕啊，看到同道种的果子啊，种的农产品、农作物啦、啊，大家想一下，有两种色，特别本人中意，特别本人有精神，也是哪一两种色哦？想一下哦，冇错，就是红色同橄榄色，呀，红色同橄榄色啊的苗栗都有哦，都的苗栗黑马个果子喏。那答案就是呀，橄榄，韩国呀，吃泡的草莓。故事今天节目当中就爱来同大家来分享，诶，苗栗石潭没太富哦，是石潭有呀两种果子，草莓，韩国橄榄，特别举办呀一张湖美脸的一个农田上的这个展售会哦，爱同大家来分享有一个动。因内里的发通动丰富动精彩，我问大家有好色有好拿又有好买哦。谢谢大家来分享今天节目地度有抢到的来宾来分享史坦农飞的指头眼，分享神风鼠指头眼，分享阿球妹你好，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苗栗县史坦乡农飞指头眼神风鼠，今天同欢迎来到福气来了一集片一集节目。好，方洋子导演来到节目当中，同大家来分享一摆这个菊梅脸的发通。哎，同大家来分享一摆个发通，其实天天就爱开始诶，伫马个时间来期盼咯。错，一摆啊，你一摆发通系做喺廿礼拜，吼，一月十九、二十、拜六礼拜日，吼，早晨九点到下昼头四点，维持住两日，吼。对，就刚刚做阿全妹有讲诶，做嘛很多菊梅脸一只。发通的名称哦，你农夫啊，攀一只菊梅店发通也攀了几十年嘞。哦，就像刚刚阿琼咪讲的，嘿，因为同下时间来到石潭哦，都看得到台山先有黄色的橄榄，然后红色的刺蒲的，就当初就像一只菊诶发通的名称，就讲就像一对男女在谈恋爱了。哦，所以就想说，有像所有朋友来到石潭。感受这个幸福的氛围，所以说很多菊梅脸。青酱的什么？什么橄榄色同粉色？韩国亚拜基盘的 T 点黑到哪片呢？基盘的 T 点多啊！你石潭乡你没有钱的广场。嗯，石潭乡你们没有，其实东家平常是经过这片就看到东东影的这片呢。因为东影为一行的民风古道。嘿，民风古道，我还是时间东家同俺爸爸妈妈一行行啊。古时候呀，礼拜六、礼拜日呀，十九号、二十号就是要买个发通这个菊梅甜甜饮石潭，对不对？要买个发通菊梅脸儿童太家来分享。韩国山下来，除了有要发通以外呀，内容要买动 T P L， 有要印内列个行程。韩国行 T P L 有查的，按用个行程景点儿童太家来分享一下，好冇？冇错，要把你。用你的发通哦，只有攀你那种诶采果诶那种免费接驳车，载也都朋友来参加的采果体验的的之旅了哈。所以啊，这接驳车主要都火车站哈，载也都朋友来都斯坦米没有发通的现场。当然，营业的行程无可能规日都摘水果，所以都安排出附近的几十个景点，像有啊都有护溪、有关于步道，做可能都。你台湾亲眼神中的鱼诶，鱼看到以后吼，你做会做漫步行到啊，你食堂的景点路街，景点路街啊，都一人当然一有人抢人，对北底三只像写时下清流行的这种诶漫画，一卡通的人物，本地种诶年吉祥物的感觉，对大家那个拍照打卡，哦，拍照打卡完以后啊，就。在二松前山的班路方有只超四百公尺的在将钟楼古道，去松以后，都有日本时代留下来一种的在空气警报的钟声的钟的啦。
吼，也就保留下来。哇！嘿，大概送医以后就敲一下钟声，对，然后可以写下祈福的卡片，哇，保证你就一年吼好运连连。对对对，那下来以后就前点落去也有几下跟那客家传统，做试下就清特色的客家料理。我会下猪头以后就做伊下就全民生态养教育农场，重新全国朋友一滴啦。就全民产保办，现在台湾唯一硕果仅存畜产的一间教育农场，也还去运动社有对对对，哎，然后看完教育那些教育农场体验以后，或者稍后做啊，你也要拜亲近菜，做不管你在扎干咩啦，也还扎吃婆位，做多少团餐些，哎，扎它以后保证就各位哈那个背包满满的哈。对，古时候也因内列个行场，嘿正经嘿有也摆个主办单位提供也摆个发托，爱问大家来报名的，也嘿爱报名的哦，给我用板来报名的。啊，都要采取嘿现场报名。现场古时候嘿许多移民没有现场，许多移民没有发通的现场报名啊，都是有接驳专车会载你啊，都去，啊都不接受网络报名。哦，听说爱现场。现场报名，挂着接驳专车发。因为有量表查，一表查就差不多做灾疫是三年啦。嗯，讲也接驳车系滴对火车站开始来接的接驳车。咩？就大多因为要去采果，要去采果。不说一表差不多一个梯次就会差不多二十个米啦。哎哎，额满为止。要依照往年的经验的话，肯定就难嘞。古时候可能动作大做大做，动作大做就会去了，可能九点就会动。有的因为去搞视察啊，来都现场啊，有的都现场对。嗯，古时候爱晒晒个个来报名哦，韩国都现场报名来参加一百个发通哦，谈讲还有折扣，对不对？没错，哎，你一百采果发有参加啊，你采果体验的。那种诶，杭州那些朋友哈，我们前面就打九折的折扣。哇！哇！你接驳车，然后你再都吃饱饮炸后以后，因为原车，然后你再转，那你也发通去现场。哎，所以你英语主动捞捏。对，真经规日那个行程，所以来参加呀，咱这个英内那个行程就全部包到诶。对对对。好，又做得有风景好看，韩国又做得体验诶，美丽的诶那山后山后水，韩国是好色的东西，韩国又做得摘吃婆诶，又做得摘甘美。政府卡，因内底个发通全部包含到底度。唔过我讲到呀，食堂个好山好水，就听做爱讲种出来按到个农产品农作物，比如讲像沿地种甘麦啊，还个种赤葡诶，差唔多种个面积有几大诶。食堂目前来讲吼，哎，通甘麦面积包含通甘老没有过个两种，啊，面积差不多有半一公顷啦，120公顷，哇，产量就有一年有1700公吨。哎，啊，赤葡的面积有30公顷，产量年产量太药就有320公吨，啊，哎，赤葡的铺粉，啊，都民国103年是得到全国比赛第一名。哦，全国新的比赛。全国草莓评鉴第一。哇！啊，通甘铺粉，啊，都斧头的在高速天一板也得到，是得到全国十大优良的产销牌。古时候其实吼，虽然食堂大家可能无按只糖豆食堂，不过亚片出产的甘麦啊，含个草莓啊，真经咩系当油面，品质咩系当好诶。因为食堂好山好水嘛，大家就第一上到食堂就上到咸山，上到咸水。古时候有暗号嘅环境，暗号嘅水质，出产嘅农产品听从咩当好食。除了种下甘麦啊，含个草莓以外，还有哪条农产品呢？目前除了就甲阿雄们讲，也两项农产品以外，也都也太多推广的，主要都贵竹笋，哦，这边也有太多现状，啊，主要都农夫做的竹笋，果有茶蜜，有咸醋，因为除了因为也当然啦，农夫也当斧头讲农民，因为前几年农民种东西，大部分就大量使用的化学农药、化学肥料，就造成你对造成我们的那个土壤，然后土地整个就整个地球的生态就改变，随着气候改造改变，你做散出来的农产品虽然品质也好，不过散量就逐年就递减，对，改造就量越来越少，而且土壤都变成酸化，好，所以都要政府，农夫就替他政府。按农业就推广友善环境耕作，就鼓励农民大量使用你有机质肥料、有机肥，好，尽量就农药一天外些的发，啊，你就些农政府推荐的合法农药，
虽然你打造斯坦有机无毒箱，好分，你也手臂炸雷都斯坦买多的产品，就吃到完全安心。不过，就像你按用看过按用斯坦平当到农民啊，像你了解的，有些可能有改善的，也是讲有改变家的种植方式的农民，他可以有几多，要请行走来同大家来分享一下嘛。目前来斯坦来讲，来把以吃婆的部分，也按当然有四件到五件的农民有达到有机认证的。哇，对，都冇简单，韩国又会吃婆的。因为吃婆的传统不一定要管，叫做切冻都要的。啊，农民啊，农民。斧头鸡啊，都有西沙都唔沙的啊，用有机草莓园，好。嗯。不过要有机草莓园，都是讲它也除了开放采果以外，它 sell 了，因为它 sell 本身，因为就像阿 Q 没讲过，有机草莓园很少。嗯。你生产出来有机草莓，几乎都给有机店。对，原来是安尼。不过吼，也有改变，就表示个环境天天的变好。农民天天的有注重亚瑟尔的问题，大家都希望老师讲个农产品变得很较优质、很较安心，本大家很较好食。故作其实斯坦乡还有动，都跟农产品儿童大家来收购哦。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个再来。大家又真到福气了嘞！我是综艺群阿群妹，今日节目当中，我同大家来分享吼，礼拜六、礼拜日的亚美的斯坦跟移民没有共创，有一个聚美联嘅饭团，唔但唱吼，又当到精彩嘅表演节目好看，还会本人又好食又好拿，做得起体验下这个炸果子嘅行程，因内列嘅行程全部就让包到好就错诶，错，唔但唱安呢，其实还有当到内容，我同大家。来分享哦，一下就细细个个继续唱的那甚至头演来同大家来收嘅。其实还有呀，刚刚有讲到一下的歌词啊，当都有参加一全国性的比赛，算是一种评鉴、一种评比嘛，对不对？不过都呀，十九号、二十号呀，两年嘅发通当中，咩中央有呀赶美韩国吃婆的嘅评鉴，错冇？有，要不然就推评鉴系一月十九号，早晨十点都下下出头四点，就要不然判咧甘美部分就是美丽烟全烟的痛感的比赛。哦，韩我 TPA 是痛感哦，韩国唔过你敢讲痛感，牙素风压力啊，是痛感哦。嘿，也做阿豆斯坦阿安东演轻油秒的五指痛感。呀，痛感未必阿面韩他太严呢。对，要等级就说二期等级，算是最优质的的甘美。真紧啊，看阳光一杯，我看到呀，师傅呀偏眼就发现到哦，真紧是痛感，无滴个偏眼，真紧是痛感，痛感做得中都。安泰的不？对，因为都农民就当用心多管理。对，啊，吃不会部分的话，啊，就做攀离斯坦乡的的本乡的的吃不会。就像斯坦乡的比赛，听听。啊，你攀离的起点做的都已经没有一类为离堂离拜。嗯。啊，一摆评审的部分哈，啊，就做有像都杭州县的农业试验所，个苗栗区的农业改良厂。个苗栗县政府也也都按多个农业被转嫁来做评审，专业的评审就错个。嗯，现在上次讲，因为也无开放讲民众来参加啦，因为啊用个避税金的东西啊，又有奖又有奖金的东西吼，就为了维持到避税的公平啊公正，反正就无开放讲问民众来参与参加评审。但是评审完的啊，这些果品哈，不管干妹啊、吃婆味，啊都是免费提供给现场的朋友来免费来品尝。故说就做的意思都要参加比赛，还够得奖的要得果子，全部就做得实力。全部就实力多。哦，唔讲啊，像安阳嘅虽然看起来冻奖呀，干妹看起来冻奖，吃婆妹看起来冻奖，唔过再同大家来分享一下，像安阳专业嘅果子嘅比赛啊，算来爱比嘛嘅东西，比嘛嘅项目。像干妹铺粉来讲，我发起点。拿都拿起来框住，给它外观色泽哦，色泽色泽一定像这个是一定要属于说越黄或越橙转红色的是最好的哦，好是最漂亮的红色最好。不会剖开了以后，就看下底部有银要磨银，磨银的，磨银的话就去含那咖啡哦，因为都要推那五指同甘。当然品胜还会有试吃给它给它口感的风味。啊，加甜度的话，加天虫也会带几起来测试。哦。啊，吃婆会铺粉也重要。嗯。以外观来看，就是锥形果。
哦，当然它破开以后，要会品尝给它口感和风味，我也会测试它的甜度。亚洲人去比赛的那种会才规规件。哇，古时候是哦，十九号许多现场就是 TV 做的是都比赛出来的果子嘞。哦，唔单枪有果子做的是咯，现场还有动作展售摊贩，有动作客家嘅特色嘅美食，从冇。对，当然啊，就会两日发通啊，就会演有唱过全演参十八强镇三十只摊位来贩售哈，给特色的农产品。你说这三十摊之外，有十四摊嘿就。卖你的生鲜蔬果的摊地，哦，要有生意摊就卖你有通过哦台湾农产品追溯出 QR code 认证制度的农产品的摊地，要有西摊就安尼青年农民哦，必要依照机会来卖给到青年农民中的那种农产品。明年这常常会多的啦，朋友来都现场哦，除了做买到专业做年节送礼呀，做的，然后去搞阿勇呀，做的，哎，过来。客家美食部分的来讲，诶吧，用伊现场都做提供吼五百分的那种诶，主客家清传统的菜包诶，啊，都做很多菜包，对，啊，都做很多竹笼板，对，因为竹笼板今年都哦，去到公园还猪年，哦，那个吃的竹笼，对，吃的竹笼板做诸事大吉，哦，会还有另外做出来都客家碎板，碎板呢，对，客家碎板呢，四大的客家碎板也有名。然后导演呢，喉咙炎的那种诶，蛙贵哈，吃起来就猛中药，反正一听出哈香哈甜。虽然就现场食到好食，吼啊，就新店街坊也有当到卖菜包诶、卖水板的那种诶商家去进行采购。古早讲现场食唔辣，就做咧许多诶新店路街，皆偏去旺旺了了诶，杭州得买杭卡多带转去不卡。对。哦，除了也以外啊，还有更多内容要同大家来分享哦，还有也 DIY 的发通窗啊、书房拿到给也相片，等等一下。也主要你也要发通的哈、DIY 那种的斯坦仙水洞的一个的图案啊。哦，这个仙水洞的发想很用的胸都给。啊，都是参照的日本水性旋饼的一种概念，一个甜点的概念，来研发出来的。像水晶球一样。对，啊，因为啊，都要拜发通号，就只有一月二十号。嗯。好，登夜，哦，就是东主头十一点到十一点，嗯，下主头就两点到三点，都通常都移民的位。两重吃，通常都移民庙礼堂礼拜，一重吃就只有五十个名额。所以就希望大家赶快来报名参加。古早没系求用天宠报名，今年做第十九号去报名。做唔得哈，我诶今年一定要二十号登记当了。漳州的，错。哦，天宠报名，韩国一宠抢五十只听听，总共有两宠，大家要好好来把握机会哦。唔讲好讲到呀，这个刚哈讲给这个仙水洞，每次都动定一下，做在小课会同大家来小结一下。黑讲无办法去到现场做，底部卡做得起家来做一下。做得，嗯。自然仙水洞当 DIY 的方式当简单哈。啊，你只要提供哦200cc， 它要80度的烧水，或5克的果冻粉。果冻粉。啊，吃婆味的话吼，你看你们现在用吃婆味粥，要用擀面粥。哦。就汤酱酱的果子，看你们要生那种口味水果口味的果冻。哦。用吃婆味的话，你就用一粒；用擀面的话，就用一粒。嗯。你就将这5克的果冻粉，好倒到这两百。80度公的 CC 的小水滴包，然后落匀来，拉落匀来哈，或者拿出细枪的水果，不管是干咩呀，吃薄的，你就不用那些模具滴包，哦，嘿磨盐呢，其实用蛮干磨的，方形的咩做的，好，你就倒这些水果，不用那些模具里面，然后倒入那个你都喝的那些果冻粉水，等你凝固成型以后，多破多盘的方就完成了。因为当初啊，就会做像我做啊，对，很造型就很吸引人了。因为当初像我做啊，这 DIY 哦，仙水洞 DIY 的概念想法就讲，因为农民懂会种东西，懂会管理东西，但是一般其他都他们会贩销售他们的农产品。但是我们就是说，除了让现场的观众朋友带鲜果回去品尝以外，如果因为现在那个网络很方便嘛。很多人会说哦，先从看到你做 DIY 仙水洞，对，PO到网络上，网美打卡，对，對他们就觉得很吸引人。懂得爸爸妈妈看到过哦，原来可以自己在家里做果冻，对，你做蕾豆食堂买的会水果专一，小朋友空阿粥，
也可以增进亲子的感情。没错，有做这本小朋友很感好的故事，可能有的小朋友冇按好是讲的呀，对吧？哎，你看到哇，好可爱哦，而且可以品尝到真最新鲜的水果。对，也冇腌，没有冇乜嘅加工哦，就系基本蛋嘅用嘅。对，故事其实也发通内容非常非常嘅丰富，唔过学还有很卡重要嘅事情要同大家来讲，因为去到现场啊，刚才有讲到有动到摊贩，动到店咪做得来买东西，故事后就有折扣爱本大家哦，要折扣爱用嘅来拿到喏，就系有一个有奖征答的活动。对，我哋发通两日吼，我有主持人都推舞台蛋糕，我针对台下的朋友吼，参加朋友提出去。简单的问题啦，吼，问题也很当简单，就像针对啊，你要摆发通的主题，要食堂中买个品种的水果，哦，来提出问题，对，回答答对的朋友就可以上双腿来除教，哦，很爱除教，除教，嘿，啊，都有愿意提供吼6000元的那种的消费折价券，哇，现场就做得用，现场就做得用，比如讲你出到100元的折价券。你去三十只台币底外买点农产品，买300元，你就做先抵100块的折旧那个优惠。所以如果希望观众朋友哈，哎呀呀呀，两日轻量来参加啊，你也有奖征答活动。没错，因为轻台奖还有500元哦。对哦，主要你也去参加这有奖征答活动，除了如果问。观众朋友有这种参与感，要做到食堂的农产品的销售出去。嗯，真嘅，要当初要希望大家多多来参加，还讲唔单止安尼，还有东西要分带转去哦，还做得拿春联，好嘛？对，你新年会到了哦。过年加2礼拜要肯定会到的哦。啊，都要有办理说买，先从买农产品赠送春联的。集满福气也才发通的。是爱买东西就对了。对，你一定要都先从买啊，你也是他们农产品。嗯。买农产品以后，你就都因为没有顺通诶，请点沙企发通中心，啊，都有邮箱的黄太平老师给团队，好来挥毫，好下存点。哇。对。就啊，都发通诶，用一注油，诶，时间喺早晨的9点都下注头会闪电。所以希望朋友一冇浪費一隻機會。冇錯，是愛用買農產品就做得來温存點哦。先休息一下，等下還有閒卡多內容，愛同大家分享哦。有阵都复起来咧，我系做一群阿群妹，家下阿群妹已经同大家来分享，当到吼就好廿礼拜六、廿礼拜二十九号、20号廿两日，啲廿十坛二米没有钱共创嚟嘅发通吼，廿聚美联廿只发通，除睇吼有因内列人规划好好嘅行程以外。就算你带到现场，咩唔会无聊，还系有当到发通组队来参加。对，比如讲像舞台蛋糕，一般咩有表演嘅发通，爱同大家来分享哦。好，一般呢两日发通是当精彩啦。嘿，尤其天热嘅发通，下主头亮点哈，就亮点15分左右诶。嘿，都有邀请到好玩的剧团。好玩的剧团。对，对，就是由那个橘子姐姐，然后陈星哥哥哈，主要带动现场的小朋友都一起互动。哇，因为他们的。演出的节目的戏嘛，就很多，宇宙马戏团哦，因为你整堆主讲，要不然你发通的在做主题，干妹老吃捧哇，很特别用要不然个主题来做一个带动，来带动，因为潘发通哦，轻松的做小朋友如果愿意留在现场，餐饮注意听会听话留下来，所以说除了讲本餐饮料跟你食堂的上一样饮也。激发小朋友说哦，来到斯坦，唔单单讲有食有好料，要做多料第二个斯坦有按多卖该农产品。当然除了这个好玩的剧团以外，我们还有其他很多的歌唱节目，然后那个一些舞蹈表演，我们的节目真的很热闹。啊，要唔会逛暗道？有哦，看下节目表就知道安排到哪年嘛。我就一听，太感动，都天窗就跌了。听说唔会无聊就错嘞。对对韩国唔单只安尼哦，韩国来同太家来分享吼，其实食堂好搞好料嘅时候，才唔单只主盘单位规划好嘅啊，因那啲行程，还有当到精彩嘅行程，爱同太家来分享一下。比如讲，像一下冬天过台，春天爱来了，春天来了，太家就会看物件，爱看烟花，樱花。
花，看萨库拉，对，看萨库拉，也研发用嘛个啲行程来讲，用那条梯房做得好去看看呐。狮团的秘境之旅、赏樱之旅来讲的话，看研发的部分，T D M 主要就推荐的做个莲台山，莲台山妙音禅院这片的哈，加啲萨库拉是东江，因为中东多。动脑哦，动大概开家动脚，过年过节假期，它平常就没有开放哦，它只有过年前后樱花开的时候，当有本观光客落去看下樱花，而且是免费，对，把握那一段时间。嗯，看下了以后，你就说漫步都闻水都给，闻水都给又都清传统诶，一些都给后，你就撇到主蛋馆啦。啊，真的。对，清朝的主蛋馆。对，大把黑叶片就分到笋后，全部就掉的。挂在主蛋馆，要同多农产品做菜饺。哦，过一株沙尔株温水鸡汤，也有两三间的客家串汤，做食家客家料理。过一株香，吃饱以后就香北行，行多少年苗栗地理中心碑，就多少年石潭桥的咸水巷、凤岭村。对，那是苗栗县的地理中心。有呀，我说他。对对对对哇，你都认唔得？哎，真认唔得。对，它是整个苗栗县的中心点，就在那边。还有另一个碑，然后再往里面走的话，有一个咸水亭。咸水亭它是串出来那个山泉水，因为有一个特殊的矿物质，所以它的水是咸的。哇！所以它有提供一个泡脚池给大家泡脚。对。泡完脚以后下来山下。藤嫩猪多行多啊，你八国洞、斜云宫，因为另外一个赏樱的那个秘境，对对对对对，年轻好几可以去那边去赏啊，行行聊聊啊，对对对对，再做啊，你也赏樱之旅，对，赏樱之旅，那赏樱之旅看完以后啊，再过来咩，四月些、五月些要出来了，所以我们也要来顺沙的时候给一下看桐花的旅行。狮潭的桐五月雪桐花，相信就绝对唔会输拍照雄镇。啊！你石潭的桐花，清强的地方就多少？你石潭清白的白苏醇，哦，还有一个紫湖农场，啊，紫湖农场有只很优秀的青年农民，赚来石潭，赚来飞机去给他加盐，种得会水果啦、蔬菜，要有卖咖啡简餐，所以才可以在农场里面旁边的紫湖古道。就看那都懂讲的，对五月雪，紫湖古道，对对对，就给他多给他弄长笋哈。啊，看完五月雪以后，百寿有机芽菜，小心一朵观众朋友也滴啊，懂油苗哈，也得得 DIY 的豌豆苗的手卷，或有机的豆浆哈，就属于轻食的料理，这些就轻健康的。哎，吃了以后做一株半分钟的新点肉羹，买嘿，买得会当做这些咸臭的产品啊，客家料理。或者一款台湾台湾原生鱼种，沙阿罗要做松仙山，吼，看台湾咸水转一食品哦。啊，真奇！那过年过节啊，也系个悠闲的时间，就会去咸山行行聊聊诶，行行聊聊些，就顺便看两关咸水，真不卡。祈福保平安。哦，这片咸山嘅风景真运动，上新动到，没有另一都会去看。在云海新疆。嘅去年也系前年有落雪的时间。就霸王级寒流。对，俺爸爸妈妈寒松山去看雪。顶眼色差，顶眼啊都嘟嘟没潘菊梅的发通。哦。枫叶。真奇呢，又落雪。对对对。哇，好浪漫哦，菊梅恋还下雪。对啊对啊。韩国唔难听安尼，迄个是讲天气几条件的雄心平，有上爱去苗栗啦，去啊石潭、了海、卡九岛，韩州的来啊两日的旅行。两日嘅行程又有奈条，再过来同大家小结一下。石潭两日的套装行程就当精彩啦。哦。T D M 你住在多少？你雪霸国家公园文水的游客中心啊。嗯。你住在石潭台湾台府三乡镇的中心点。哦，年来你应该就想讲，文水一种离台府东区。对，交接啦。哦。就是交接处。嘿。所以它那个中心点可以看一下那个影片介绍。嗯。或者稍微公园内都文水都给，吼，是得客家料理啦，吼。吃一下风味餐，对，或藤嫩猪赏仙山，哈，看云海，哦，朝圣拜拜，好求平安。嗯，沙哈雷哈都仙山的搬家有一只仙山生态教育农园，哦，也是按导演当的头家哈，他重新改造他的农园，他头摆喺客家传堂，哦，也除了客家传堂以外，也有本人 DIY 做咸臭，也有做绿糖糍，也做糍粑。他搞完清传统的绿糖糍啊，做糍粑，好不用 DIY。过下来就做食家的客家的风，啊你阿木头就做新疆地方，是啊你的客家风味餐，好。过
斯坦奇啊，农业啊，当到开当到建的民宿，俺不头就做很多斯坦奇，地方附近的民宿，哦，民宿天一红一来，不管你想要去仰天湖步道，要加仰天湖会南庄那片，没得向天湖。哦，那是向天湖，还有一个仰天湖，那个就是在仙山农园半山腰那边，哎，我们那边也有很多露营区的。是哦、想要来露营也可以，对对对，对，像那农园区，对，农园那边就有那个露营区，所以你就可以走仰天湖古道，或者是走民凤古道，然后可以参，然后就一样是吃我们的客家米食的 DIY， 客家菜包啦，或客家碎拌的就做得，包括就新店路街吼，加也有介绍的当多啊，你也打卡一点，哦，也卡通漫画人物。整个街上都诶画得很漂亮，都可以给很多年轻人下假日都会去那个拍照。冇错，也按到丰富的行程吼，唔单像今日嘅节目底录来同大家收嘅，其实还有出一本书叫做《漫步诗坛》，一个简单的这个旅游手册。这个旅游手册是由我们乡公所来制作的，乡公所做诶，对对对对。对，懂精彩，要底度有懂得比较共，像是刚刚我们讲到的纸湖古道、古道啊、八仙古道、仙山古道，还讲还有看到一条比较共，像是 DIY 的内容。比如说有这个刚刚有看到像这个有没有蚕茧花 DIY？ 对，这些都全民养蚕场，家就有蚕茧花，不要的。对，然后刚刚讲到的芽菜手卷 DIY， 韩国妹有这个仙山的米食 DIY， 还有这个蓝染，还有蓝染做得来听呀。蓝染的部分的方啊，都很多啊，都农夫辅导的田妈妈传啊，大波塘客家农庄，家就有蓝染。不要都做 DIY， 但是都是要预约的，都要预约。对对对。不是我黑讲天使机条线的观众朋友，想要来拿到一本这个旅游手册，二星那篇章哪一种？目前我们在新店老街各个商店家，或者是文化馆，也有农夫的社区小铺，就抢不出哪一种，全部就免费索取。哦，免费的哦。对对对对。分享大家，尤其是嘿有经过，也是讲正经十九号、二十号去到你食堂里面没有钱工厂来参加呀，这个聚美店跟发通跟发，做得去啊顺好给店家拿到我们这个旅游手册，你做得呀留你去聊，你们做得喊你好，有时间的时间再过去聊，再过请时间去食堂做一个尘土的旅游，尘土的旅行。唔过吼，大家就会讲，去美容里听到爱视察的呀、啊。唔过去某视察的，咩唔是小亚拜咩有这个接驳车的活动，爱同大家来了解一下接驳车的时间。啊，你亚拜发通量以后，就早晨的九点过十点，哦，就到复查站有各开一班次的。美容里复查站。对，美容里复查站各开一班次的那个免费接驳车。九点到十点。对，没有九点一班。九点一九点一台，十点一台，然后直接载各位，朋友哈，直接到我们的活动的现场，下午的话，因为朋友来到我们现场就可以玩进行我刚才讲的一整天的系列的活动，对，那下午要回苗栗火车站的时候，我们义民庙发车时间就是3:30一班次，四点也有一班次，我们沿路也停靠各个。那个定点会停靠。对，故说其他素材我来送下茶没做的。哦，有看到像什么建工地下道口啊，符合金色啊，其实南没有被没有，就是没有历史起全部就包到的啦。那一定会制作送茶的，本太家仿片啦。本太家仿片，故说分享太家哦，有限的时间，呀，礼拜六、礼拜日19号、20号都分享都要食堂来参加聚美店的发通哦。今天因为谢谢指导员来到节目当中，什么？谢谢阿群，莫安子西。没什么，观众朋友会舒克休息一下，接下来做运动了。